帮我开起来。水塔，帮我开起来。起水塔，可以帮我开个门吗？好，谢谢。下来，下来。它可以不能开。
帮我开下来，然后开起来。起身啊，可以帮我开个门吗？好，谢谢。下来下来。
那前这边用高压空气枪，那个高压，这个是黏黏的，跟胶带黏黏的，但是这样，因为你那个你车大还好，可以让车载接的，而且它每次这个它就用高压空气枪，还有这个，这个还少10个月，专利店这个去他们的上牌店，现在不是厨房毛巾，那个像那个神非洲钥匙。
你刚刚有没有开水？有没有水来了吗？没有开啊。